Intelligent Safety 按鍵可以俾你調校車上面嘅 Driving Assistant 駕駛安全輔助系統嘅設定。按鍵燈號顯示綠色，代表所有輔助系統功能已經啟動。撳落按鍵就可以喺呢一個畫面中選擇設定 Individual， 自定各項警示功能嘅敏感度，或者係獨立關閉個別功能。當關閉個別警示功能之後， Intelligent Safety 按鍵燈號就會由綠色轉為橙色，代表只係開啟部分功能。如果要將所有安全輔助系統嘅功能關上，只係需要長撳 Intelligent Safety 按鍵大約3秒，直至按鍵上嘅燈號熄滅，代表所有相關輔助系統已經關閉。